昨天晚上的狂风暴雨真的太吓人了，肯定有好多地方都有好大的损失。今天早上一早起来，我们也来看下我们有些啥子损失。院子里面反正是一片狼藉，感觉。这个波哥，你的那个百花亭牌牌都吹下来了。搞个铲子，哦吼，搁在旁边，挂在旁边。昨晚风确实太大很了。那个你打的那个菜渣渣，你看，全网都在等你打第二次，就说风一吹就要倒嘛。哦，我的架子真的着了。看一下嘛，这个站站还好没倒完哟。这个没得事，这个没得啥子损失，只是把它扶正就可以了。看下其他的。哦呀，你个当太深了嘛，把那个菜。我的辣椒我的看都泥巴都蒙了，菜都看不到了，辣椒哦，丝瓜。我的花全部都打到地上了，忘了把它固定一下，固定到这上头。看来真是安逸了的蓝色音乐。啊，快看那里，你搭的棚棚，网子吹断了。嘿，雨棚还洗得干净呢。我们雨棚没得事，点事都没得。有好多朋友问我们那个雨棚，一风一吹就要啷么样。这个前年都已经经过13级狂风暴雨了的，昨天晚上那个都只算是小开始了，昨晚风也不小，点问题都没得。我们对上都有房子吹那个的。哦，他们对面的瓦全部都吹起来了。哦，对面都有房子瓦吹起来了的。走，再检查下四周，看看哪里有。哦呀，完了，这些把水放了。哦，快放水。玉的种子都发芽芽了。哦，还有我们的那个，我们的多肉，多肉估计都被雨淋了。噻，那咋整呢？咋整？这儿电都没得，停电了，弄也弄不成噻，只起它安到啊。有啥子法呢？茼蒿菜全部吹倒完。这个很正常嘛，你要吹那么大的风，未必这些都不吹倒啊。主要是看这种硬件设施有没得损失啊。你这些都是小菜一碟，你要去看这些。硬件设施网子吹断。啊，你硬件设施。网子直接把那辛苦颗了一下午。撕掉了。花钱其实没啥子损失的，它现在肯定下雨嘛，都是垂头丧气的那种感觉。我的多肉，看嘞！我还说昨天太阳有点大，给它遮了一下，一会儿被太阳晒，一会儿又被雨淋。谁安全了？已经你看土都松了。土松了。安全了噻，里头。哦，这一块也吹下来了。哦，这块网子也吹脱了。这儿完了。我的鸡它跳起出来了。跳起出来了噻。是啊，喂狗噻。涨水，它跳起出来了。这个鱼儿。没得啥子的。还好。打开也没得事。这儿的花你还那么垂钓起，看起就好看，看到没有？嘎。嗯。总结下。清新的小花朵，没得啥子损失的呀，就是你做这些有点不靠谱，搭那个网遮阳棚，还有那个菜渣渣不靠谱，其他完全没得问题的哈。还有就是这个路哦，本来说的是这2天就要打了的，结果又下雨，前头清明节的时候下了几天的雨，好，然后干了2天，才干了2、3天，准备说要打了的，你看。再又下些雨，又不晓得要等好久了。吹了好多竹叶子哦。下雨过后打扫院吧，波哥是最喜欢的。正在下雨，你又去打扫？这样就下了雨嘛，才好起地巴噻，把刮了水就好把冲干得干干净净的，就没那么多灰尘了。去把早饭煮起来吃个哦。我去煮了的，停电又停气，啥都没得，啷个煮嘛？那今天搞不成吃不成饭咯，是啥馆子哦？拿盖上去。啥馆子哦？这挖哪儿来去噻？今天信号那么撇，电也没得，不进城啷么办嘛？等会儿视频都发不起，走了。